在台湾捐赠的10000000片口罩当中呢，都是由华航的货机来运送，但是在运送过程当中，容易会有 China Airline 跟台湾有被外国友人给误会的情形。那么，针对华航是否要改名，苏奎有最新说明，来听听行政长苏贞昌怎么说。是我当行政院长的时候，把中正机场改为台湾桃园国际机场，很成功。那我们看到华航这一次在运送物资的时候，全世界感谢台湾，但是因为华航机身上标志有 China， 所以有些国家人民看画面误以为是中国送到口罩，我们吃这种亏很多了。所以华航它因为名称的问题也造成很多的混淆，我昨天已经要求交通部告知华航，以后运送物资的时候上面有我们的国旗，有 Taiwan can help， 这样子非常好，华航就不要凑热闹，旁边还挂一个它的标志，以至于弄成混淆，而且帮人家运送商品物资，也不该借这个机会宣传自己。那这一点华航已经在做了，接下来也许我们可以让华航快一点在机身或者其他部分多一点台湾的标志，就好像表示呢，未来会先朝在机身上加上台湾的标志。这样至于改名呢，得要从长计议。另外，昨天在疾管署呢，曾经公布一位常住美国30年的一个台湾籍夫妇，他们在这次疫情当中回台湾就诊，甚至还确诊了武汉肺炎。但这样的一个行为也引发了争议。但苏贞昌有最新说明，来听听他怎么说。我们看到这一对夫妻这样子情况回来，接受隔离跟治疗，对于长期在台湾负担健保费的很多国人同胞心里当然不平不舒服，可是如果想想终究是台湾人，在世界各地方没处去，碰到最大的疫情困难的时候，终于还是回到自己的故乡台湾最好，也只有自己的国家最安全能够帮忙，这也是人情之常，我们国人同胞就不要太计较。不过，专表示呢，同样都是台湾人，在遇到困难的时候，在这个时候呢，愿意回到故乡来，而且对，同时台湾也对他伸出援手，也希望大家不要对这对美国的夫妇太过于计较了。